书房终于回归了，这次呢，我们准备了一间大宅子，搞点更大更刺激的。现在杭州呢已经热起来了，开工改造大干特干的时候，人已经热得不行了，就先买了一台空调。哎，这不正好出一期怎么选购空调的视频吗？郑重声明，这台空调是我自己真金白银买的，不含有任何广告成分，请大家放心观看。一台空调好不好，最重要的当然是够不够凉快。现在网上各种形态的空调已经非常多了，怎么判断它们的制冷效果呢？很多人会去看功率，这个是完全不对的啊！5G能耗的空调功率大到要死，但是呢一点也不凉快，也不能只看几匹，因为匹这个单位是有很大的浮动范围的，经常被用来玩文字游戏，大一匹小一匹就能够差出去几百瓦的制冷量，所以呢要看核心的指标制冷量，它的单位呢也是 W， 但这个是制冷量，而不是交电费的时候那个功率的瓦。一般来说，每12平方米的房间需要2500瓦的制冷量，以大部分人家里边80×80的地砖来折算，18块地砖以内的大小，2500瓦的制冷量都是够用的。但如果你的房间异常的热，比如说顶楼或者有大落地窗，或者有很多发热的数码设备，这3样呢但凡占一样，起码就需要3750瓦制冷量，也就是1.5匹的。如果像我这样3样都占，那就直接占更大的了。我选这台是7290瓦制冷量的，制冷速度呢咔咔快，而且性能上是有余量的，后面如果换了更大的房子也还能够继续用。温度下来了，下面就是大家最关心的耗电量环节。很多人都知道高能耗的空调费电，但不清楚它到底有多费电。根据去年刚刚实施的新版空调国标，空调能效等级由5级调整为更加严格的3级，只有能效比高于 4.2 的才能够标注为1级。拿我们这台超大制冷量的举一个例子，它的能耗比是 4.5， 制冷每小时 0.74 度，制热每小时 1.63 度，和小型挂机空调差不多。而如果是老版的国标5级空调，想达到同样的效果，就得拉到2度多的电了。说到这里，相信很多租房的朋友都有一个疑问，现在空调基本上都是3级以下的，专门去找4级5级的都不一定有货，那为什么出租屋里边基本上都是5级呢？哎，这个里边的门道可就多了。很多出租房都是商水商电，费用呢也是通过房东来代缴，一些黑心的房东就动了抽成的歪心思，把原本每度1块钱的电费给你涨到1块23，甚至说1块5。人在家中坐，钱从天上来，你每多用1度电，他就能够赚个几毛钱，所以他就会专门去选择耗电更多也更便宜的5级能耗空调。那么一定会有人问了，如果自己买节能空调，能不能把这笔钱省下来呢？我们还真算了这笔账。如果你和我一样属于那种没有空调，夏天睡不着的，用的又是商电，每年差不多可以省下1000块钱，一次性租2年，或者说换租的时候把空调搬走接着用，算下来还是划算的。如果不太爱开空调，或者说6毛1度的明水明电，折腾下来就没有那么划算了啊。现在1级能耗的空调已经非常便宜了，1000多块就可以买到 TCL、海信、奥克斯这样大品牌，1匹呢或者 1.5匹的就行。如果你嫌情况太多挑不过来，也可以选米家千万版、米家聚能省，都非常不错。好，希望这条视频呢对大家选购空调有所帮助。哦，对了，空调扇到底怎么样，应该怎么选，大家想不想看？评论区告诉我。好了，我是博然，点关注不迷路，咱们下条视频不见不散。